这在70年代的日本的推理片的氛围就是这样子。这也是我们现在回头看横沟正史的小说，他已经名列为经典。但当初他在日本成为经典的原因，不仅仅是他作品好看，而且还包括他改编成电影之后，尤其是我刚刚看到的是东宝映画，然后角川春树的事务所，这些几乎是集结了当时日本最好的资源来去带领为电影畅销。所以这是继《全能家一族》之后的第2部作品，那个《恶魔手球歌》。但《恶魔手球歌》其实它作者是根据了游山节考这个故事去自创了歌谣来去附会杀人。那可以看一下，我应该有抓《恶魔手球歌》的这个 Steam 文字的，又是麻雀。我家后院里来3只麻雀，有一只麻雀怎么说的？凡是本地兵营的大老爷，爱打猎、爱喝酒、爱女人，特别爱的是女人，很有女人味的深斗店女儿，长得标致，但喝酒是海量，用身来量，用漏斗来喝，一整天都不离酒，还说不够喝，结果被赶回去了，而且被赶回去是被杀掉了。所以里头的角色，包括那个爱喝酒的人，然后他喜欢的女人，里头连续的被害的麻雀第2只、第3只这么说。他讲的整个故事也就几乎把发生在日本某一个小村落里头，一个相对封闭的村落里头的人际关系，接下来哪些人会死，死状如何，你都跟这首歌谣是附会着。当然，你可以说这是作者刻意去写的这首歌谣，但这歌谣背后本身以及凶手为什么要用这首歌谣去杀人？杀人的动机、杀人的手法，这毕竟都是在原本推理小说当中里头我们常去谈到的舞蹈演者、好导演者，这是一致的。只是多了这样子一个歌谣存在的时候，看小说感觉没那么强烈，但刚看电影的时候，那个歌谣开始吟唱，开始出现这种妖美对吧？鬼妖气的感觉的时候，它就会呈现出原来平常在吟唱的，他可能是因为祭典，可能是因为他可能都是好的事情，可能是像刚刚讲的说童谣那么不沾任何血腥的事情，都会产生一个巨大的反差，而这个反差尤其变成影像化的改编的时候，就特别明显。这个改编呢，还不只是横沟正史的作品其实我们看到横沟正史里头的侦探角色叫做金田一耕助，所以画他的孙子自称是他孙子的那个金田一少年事件簿里头一常出现。而在这部作品叫《塔罗山庄杀人事件》当中，他也附会另外一个，他不是附会歌谣，就附会了塔罗牌。这是他第1期佐藤温彦跟天竺生管以及还有金城阳三郎在的时候的第1期的作品。第1期作品我觉得都还蛮值得重新看一次的。OK， 好，讲这些，包括用原有的歌谣，用妈妈童谣，或者是用北原白秋的童谣等等，以及到作者自创的歌谣以外，到第3个要介绍的是一位华人作家陈浩基，他自己的童谣短篇系列，分别收录在这2本书，一本叫《神的微笑》，一本叫《魔鬼交易》，里头各收了他1篇，听片名就知道跟童谣有关一个叫做《捷克魔斗杀人事件》，一个叫做《蓝胡子的密室》。那这2个故事本身，其实他有把故事放置在德国他一样是从格林童话来的德国，然后里面有一对师徒的角色，叫做汉斯跟侯曼，他们2个是直接进入到童话里面去办案，所以这童话故事里面却又是写实的。所以写实是我们知道捷克魔斗讲的是动子中
这些现实世界里头是不会发生的。那蓝胡子讲的是一个会杀害自己妻子的一个贵族角色，所以这样的故事里头要如何在想象、浪漫的想象跟写实中间得到的平衡，并且去找到事件的解决方式，就是在浩基的作品里头呈现的出来的最大的趣味。这趣味其实在日本的一位作家叫佐野洋，他也会喜欢把日本的童谣，像比如说他会把桃太郎的故事拿来写，但是他讲的是那个里面出现的猴子啊、鸡啊这些，他用拟人化的角色把这些人物点出来，然后去解所谓的童话故事，还包括开花爷爷啊这些故事。所以这也是一种写法，这是第三种写法。到第四种要谈的是集体下咽，它不是直接从故事来去讲，而是从妖怪。像比如说以他的孤惑鸟之下，孤惑鸟其实是在日本的妖怪当中的其中应该说一种嘛，一种妖怪叫做孤惑鸟啊。那孤惑鸟的故事，它背后带着文化的意涵，以及它跟现实当中发生的事情。现实当中发生什么事情？发生有一位女性说怀胎20个月还没生下小孩，这很不可思议啊！应该照理说怀胎10月就该把小孩生下来，怎么可能是怀胎20个月还不生呢？它跟孤惑鸟的传说是有关系的，然后借由原本它只是一个民间信仰当中的妖怪角色，然后让里头的主角主角是这位金吉堂中禅寺修验，然后呢用他身兼的一个阴阳师的角色，然后用去除鬼魅的方式来破解这个谜案，所以他把妖怪的传说跟现实里头虚构的一桩谋杀案结合在一起之后，再去延伸解释这个妖怪并非无中生有的，它其实这个妖怪是始于人性的妖怪。所以这样子的延续，我们可以看到，无论是从书名、从妖怪、从事件、从除魅的角度来看，这一连串的都是我们在今天谈格雷杰斯童话故事的再创作的时候的一个延伸跟引用。所以从原来的你有一个具体的童谣，过去流传的童谣故事，到自创的，到进入到过去的童话故事里面去探案，以及把里头的某个角色、某个人物、某个妖怪作为延伸的书写，这都是属于再创作的过程。所以在再创作的过程，我们再往后延伸的话，可以看到一些有趣的书中书或故事中的故事比如说，这是去年出的一本书，叫《HQ 事件的真相》，一位法国作家迪克所写的，乔尔·迪克。这本书他就用了一个书中书的形式来去讲事件的真相。HQ 讲的其实是里面一个角色，叫做哈利·科伯特，他名字的缩写。哈利·科伯特是一位传说中的小说家。为什么说传说中小说家呢？是他写了一本书叫做《恶之起源》。《恶之起源》这本书让他在文坛扬名立万，但他也就只写了那本书。但这本书书写了以后，里头他曾经写过一段过去的往事，似乎跟他自己、跟哈利·科伯特本身有关。那科伯特虽然没有再有新作品出现，他其实后来提携了一位后辈作家，叫做马库斯·戈德曼。马库斯·戈德曼也后来几年之后出道了以后，其实故事是从戈德曼出道之后开始讲起。因为戈德曼写的第一本书大红大紫，然后美国出版社捧他如新的文坛新星之后，却写不出下一本书来，所以他回去找了他恩师说，能不能再重新指导我如何写下一本小说？但这时候却发现他的恩师被卷入一桩，当年一个15岁的女孩子失踪了以后，却在他家的庭院里头挖掘到她尸体，这边的一个书中书的概念。所以这书中书在原本老师写的这本书，以及学生要写出下一本书之间产生了互相的联动。那书中书概念也称为是一种故事的再创作。这再创作，其实我在这本书里面完整看到是 HQ 事件真相，却一直都没有看到《恶之起源》到底是什么样的一本书，却又可以从这个案件的调查当中慢慢的摸索出《恶之起源》到底要讲述的是什么事情。所以有这样的双重意涵，以至于到最近的一本书，中山七里所写的，
其实写2本书，一本叫做《连续杀人鬼青蛙男》，一本叫《Star》。这本书中书的趣味，我觉得也是一个非常具有设计感的新鲜感的设计。作者中山七里先写的这本书叫做《连续杀人鬼青蛙男》，讲的就是连续杀人犯的事情。后来到了《Star》这本书，就有这都在虚构的世界里面，虚构世界当中，这边有一群电影拍摄者想要去拍这个故事的作品，所以他的书中书变成用自己用作者中山七里之前先写的一本书，到了他第2本书，拿第1本书作为引申，这书中书的故事做的故事，这也是一种有趣的延续的方式。至于到我们再往下讲，是两本漫画，非常喜欢的一套漫画。那如果我们过去常讲推理漫画，讲到金陵跟柯南的话，这2套大家一定不要错过，叫《神通小侦探》跟这边其实书名有点长，我这边只摘了一部分，它叫 CMB 森罗博物馆事件目录。大家可以去找一下这2本书有关联，在《神通小侦探》41期跟 CMB 的第19期，这2本讲的故事产生的重叠。作者都是加藤元浩。先讲一下《神通小侦探》。神通小侦探在日本的原名应该叫 QED， 它是数学的那个推导的式子，到最后 QED 就是证明重量的意思。主角叫登马响，他15岁就从麻省理工学院毕业。作者讲的就以他的办法，这个还不够奇怪。15岁就已经从麻省理工毕业之后，想要回来过一般人的生活，所以进入到了日本的一般高中就读。这什么设定？还是接受了？这就是一个天才儿童在日本高中当日本高中生的故事。这样神通小侦探。那也因为他这个设定，所以它里头比较多是属于数理方面的一些题材融汇在里头。他有个亲戚，算是他的表弟叫做他叫登马响，他叫做神森罗。相对于他的表哥，他的身世成谜。不过他有一个跟 CMB 有关。什么叫 CMB 呢？是19世纪的时候，所以是一个很扯的设定。英国女皇为了选出守护知识的3贤者，这3贤者分别给予了一枚戒指上面刻 C， 一枚戒指上面刻 M， 一枚是刻 B， 找了3位贤者。但这3位贤者呢，都不约而同的要把这个戒指传给这位神僧，所以已经有3贤者已经很厉害，就3个贤者都还认定说你都是我的传人，所以他是更厉害的角色。又是作者说了算嘛，总之是个天才。那这个天才呢，他旁边他们2位旁边都有一个搭档，这个搭档其实在原本设定里头，我觉得非常相近，就是看出来有点感情的情愫，但是男的呆呆的不觉得，女的都打死都不肯承认。这个女的叫做水原可奈。这位女的叫做七濑丽树。后出场的森罗，他有一个有趣的台词。其实那个登马有他自己的台词，就是当他一件事情问题片结束的时候，他解答之前都会在画面当中出现 QED 证明重要，表示他破案。那在森罗这边的话呢，他是比较碎嘴一点，他会多讲一段话，他就是说。他会告诉里面的角色说，接下来就要付入场费了。为什么？因为他的故事叫做森罗博物馆，所以进到博物馆你开始要付钱了。所以你要提出一个跟他交换的代价，他才告诉你真相。那他交换代价有时候很奇怪，有时候可能是一个承诺，有时候可能是一个你意想不到的，比如说一棵树或什么的，但对他来讲是有意义的。当你愿意付了这个入场费之后，他就告诉你说。让我带你们到金一的房间吧，要告诉你事情的真相。讲那么多，这2对表兄弟，这2对表兄弟后来在一个案件，其实我今天要谈的是41集跟19集这个案件是他们第2次对上，但是第2次对上的故事我觉得更有趣。怎么说呢？它故事的背景是一个东欧小国，这应该是作者虚构的，叫做瓦尔齐亚共和国。然后呢，他们前总统
曾经屠杀了这个国家的3万多人，他其实犯的是战争罪，犯的是一个人道罪，所以在比利时遭到了逮捕。可是呢，逮捕了以后，他要被审判，审判就有2方要出来争夺审判权，一边是比利时，因为比利时是逮捕他的国家，那另外一边就是瓦尔齐亚共和国，他说这是原本我们的战犯，我们的前总统他犯了罪，应该回到原来的国家受审。所以呢，他们2方人马就分别，登马就代表了瓦尔齐亚共和国，然后森罗就代表了比利时，他们要在国际法庭、海牙的国际法庭上面去争辩，这个总统应该要给哪一个国家判决，这是第一层故事。可是这第一层故事，他先在神农小侦探这边演了一段，他演的是森罗那个登马是怎么去陈述，而且必须要让国际法庭判给瓦尔齐亚共和国。可是，在判决过程中，你发现很奇怪是，从表弟这边发现表哥有点怪怪的，就是慢慢会发现到，重点不在于把这个前总统判给哪个国家，而是后面还有一层阴谋。可是呢，这层阴谋并没有在神农小镇那边解释，而是跑到了 CND 这边才去做后半的解释，也就是表弟承接了表哥的谜题的前半段，还是在后半段去解决。所以这个呢，这样的一个故事的拆解跟应用，故事中的故事，我要提到的是，它等于让2个不同逻辑判断的、运用不同侦探方式的侦探，去为这件事情找到最终的真相。这是一个非常，我觉得结构上也好，或是在尝试上面都是非常新鲜，而且如果从本格推理、解谜推理的角度来看的话，变成一个案件得要从2个不同的角度，这2个不同的角度却是又有承接关系的故事中的故事的方式来去揭开最后的谜底真相。所以这个谜底真相在后面的，或者说我们今天的主题讲到说再创作的时候，就会连接在一起是为什么我们要再创作？为什么要去找到？因为其实登马他已经解决了故事的前半，是表弟觉得不对劲，表哥似乎留了一个尾巴，非得要我解决不可。所以这个解决的过程里面，也在于当我们在看推理小说，或许我们可以单纯的看完一本，或者我在看格林童话，我单纯的可以看完这个故事在讲什么。但似乎它是不是跟达文西的画作一样，它背后还隐藏着某一些你不知道的事情，而不知道的事情是可以借由的推理，借由你的想象，借由你的再诠释，去找到故事背后可能还存在的另外一个事实，另外一个事实。而这另外一个事实呢，我们就来谈谈仿作跟验作。为什么会这个另外事实会谈到仿作跟验作呢？因为很快的想到福尔摩斯啊。福尔摩斯在当初柯南道尔所写的60个故事，其中56篇短篇、4篇长篇的故事当中，留了很多小尾巴，当然也留了很多柯南道尔自己没讲清楚的地方，比如说最大的几个谜团，华生到底结几次婚？因为在里头原本回想一下，福尔摩斯当初跟华生遇到的面是因为福尔摩斯租了贝克街211B的房子。租金太贵，所以要找个室友，找了一个同样是光棍的那个华生医师，后来2个人就同居一同住在贝克街211B之后呢，那个某案子才认识了华生的第一任老婆。为什么说第一任老婆？应该说就那时候华生跟对方一见钟情，结婚了。结婚之后，华生就搬离了贝克街211B。后来在柯南道尔的故事里头讲到，华生不知道为什么回来。那后面故事写一写，想说华生结婚了，那第一桩婚姻怎么回事？没人讲啊，他没有交代。又不久，华生又搬离了，最后又搬回来，而且又不知道在哪一段里头想到说华生又要结婚，就柯南道尔让他前后结了3次婚，但是没有告诉读者说到底这个时间顺序，以及他到底第1段婚姻发生什么事情，第2段婚姻发生什么事情，以及到底有没有第三段婚姻，因为有人去从那个时间序来看是。柯南道尔自己搞错了，应该第2桩跟第3桩是同一桩婚姻。不止如此，你会看到说，福尔摩斯跟华生的对话里头，才会想到，华生呢，我之前办了什么案子？那你办了60天里头，一直都没有提到那个案子。
然后他们两个也会很恪尽职责说，因为里头涉及了某位名人，或是涉及了某个国家机密，所以我不能在现在揭露。然后呢，写了60篇，柯南道尔也忘记了，然后里面华生医生也忘记了，大家都忘记揭露这件事情，所以使得后来在柯南道尔过世之后，道尔的小儿子叫 Adrian Doyle 啊，就是福尔摩斯攻击的作者的其中一位啊。因为另外一位是谁呢？另外一位就是帮柯南道尔立传的约翰·迪克森·卡尔，就把亚德里安的父亲的柯南道尔原本写的福尔摩斯故事当中一个没讲清楚的，再补了几个故事，成为福尔摩斯的攻击。这是一个原本你存在的侦探角色，原本存在的故事系列延伸出来的一个分支啊，这是基点等同于再创作。为什么？虽然这中间有一个作者的血脉关系，可是，在过去柯南道尔的创作笔记当中，都并没有很明显的谈到说福尔摩斯的哪些事情，以至于到后来，当福尔摩斯的版权，他故事的版权，柯南道尔过世50年之后，已经被公版了，所以开始有很多奇怪的作家，包括这本7%的容易，我非常推荐大家去看这本。为什么？在福尔摩斯故事里头会提到他会打骨科碱，增加自己的兴奋感，增加自己的刺激感。所以这个7%的溶液就是这样，骨科碱的溶液的浓度是7%，然后福尔摩斯真的打上瘾，所以华生跟他的福尔摩斯哥哥麦克罗夫特两个人就合力的去设计，让福尔摩斯接受治疗。接受谁的治疗呢？接受《梦的解析》的作者弗洛伊德的治疗。这个当时真的他们是同个时代的，但完全是一个插出去的故事。福尔摩斯要去看病了。除此之外，在最近的这是前阵子上映的电影叫《福尔摩斯先生》，小说的原名叫《心灵轨迹》，它讲的就是当福尔摩斯49岁，非常年轻就退休，从那个侦探这一行，从顾问侦探这一行离职之后，退休之后，他去养蜜蜂。可是他当初为什么退休？以及他养蜜蜂的到90几岁的时候，为什么在这个时刻才重新去回复他当初退休的秘密？这完全就是从原来只有60个故事，我只举了其中这3本小说，它还有更多的上百上千篇的故事，包括史蒂芬金都曾经写过，让约翰华生医师来办案的一篇短篇小说。所以这类故事是从原来的既有的本体原点做的再创作，而这个再创作呢，除了故事本身之外，从侦探的延伸，我要特别去提一个小时候就看，然后一直都只有第1集，没有第2集，因为日本有第2集啊，一谈就没有翻译的，我希望大家有出版怎么办？叫《无畏的名侦探》。故事呢，作者叫西村金太郎，他的故事背景是真的有一个日本的3亿元抢案啊，就是3亿元的银行的钞票，然后被人劫走，这个3亿元抢案。这抢案发生了以后，然后在日本的一个大富翁就请来了世界知名的名侦探来破这个案子。有谁呢？日本代表叫明智小五郎，明智小五郎不是毛利小五郎啊，所以那个毛利小五郎就是从日本的交通专部作家他创造的这位名侦探明智小五郎出现，从他衍生过来的，所以有明智小五郎。然后英国的代表赫修勒·白罗，美国代表艾德里·昆恩，法国代表马戈探长，所以这4个人要来解决3亿元的事件啊。然后呢，这故事他就借用了其他的名侦探，虽然我一直不清楚为什么这个封面上面画一个女的，这女的是谁？但总之，他让这4个名侦探用他们原本的推理脉络，包括白罗常会讲灰色的脑细胞，然后昆恩会用就让这4个角色用他们熟悉的方式去，甚至是明智小五郎会变装，然后会去探查这个案子，最后从4个角色去找到那个凶手跟事件真相的时候，它其实会对应到3亿元事件。这个发生在日本历史上面重要的一个抢案的事件的时候，它中间所以就不爆雷。如果各位某些图书馆还可以找得到这个故事，它最后又有一层翻转去讲述说为什么这个富翁要做这件事情，这才是最大的利益最大的秘密。除了这些之外，要介绍的最后一个这位侦探比较特别这
这侦探印象中台湾应该都没有翻过他的作品。最近一部是在大陆的米董行那边有翻了他的一部作品，这个侦探叫 Sexton Black。Sexton Black， 这是侦探有名的地方在于，他是一个角色，可是由多人创作。这个记录如果可信的话，他在从1893年到1978年这85年之间，以这个角色为主角出现的故事超过4000个，然后有超过200个作家写他的故事。比如说这个故事的版权，这个角色的版权是属于在出版社手上的，然后他可以找不同的作家来去写他的故事，包括短篇，包括长篇，非常有趣的一个角色。那个角色呢，一开始创作很简单，它叫做穷人版的福尔摩斯。穷人版的福尔摩斯，不是说他穷啊，而是说一般的市井百姓都可以找他来办案，所以呢，他就很连带的被作家写进了，他一样住进了贝克街，但是没告诉你住哪边哈。他有一个助手叫提克尔，第二个房东叫巴德尔太太 ，Bardell 哈 ，Mrs. Bardell， 还有养了一头猎犬叫 Pedro， 完完全全就是仿造福尔摩斯的形式去塑造的一个侦探，然后写了4000个故事，跟有200个作家的传记。所以这个故事的角色一开始的原创者叫 Harry Blass。Harry Blass 他写了这个角色之后，开始后面往下的延伸下去的作品，他其实就等于让一个很固定的，等于是让他的基本的塑形啊，比如说他认识哪些人，他有哪些个性，延伸出去他会接触哪些案子，所以他的故事的延伸、故事的再创作，完完全全是从一个人的身上，然后不断的发表在杂志上面，不断的发表在其他的报章刊物上面的延续角色。所以这些延续角色，我们最终要回头来讲故事的再创作，这是今天的主题。也回到格林的《写实童话》这样的一本书，在切入其实叙述的时候，其实我们从当下来看，可以从几个角度来重新检视哈。因为过去在看童话故事也好，是看小说也好，大概可以从2个角度去切入到这个地方。一个就是从人物，一个从情节。从人物跟情节，我去重新检视它。过去我们相信，因为它是童话，所以带来的美好结局，或是即便中间发生的一些曲折的事件之后，最终仍是一个开心快乐、喜剧收场的故事的时候，我们得要从另外一个角度想。包括像刚刚提到，我还是用那个唐伯虎作为例子，那时候闹饥荒，所以闹饥荒所留存下来的这样一个童话故事所告诉我们的事情里头，不只是父母亲的残酷，因为有一个说法，刚刚不是讲说，樵夫父亲迎接着失踪多日的儿女回来吗？母亲不见了。一个说法是，母亲就如同当作女巫一样，其实是被烧死掉的。另外一个说法是，会不会父亲太过于饥饿，而把太太吃掉？这后面的开始你会去想，因为过去我看第一层童话故事的第一层是孩子回来皆大欢喜，妈妈本来就很坏嘛，因为妈妈当初是要把孩子抛在外面的那个主使者。所以妈妈不在 ，OK， 结束。你慢慢去想到后面的几层，它是恐怖的事情吗？或是在那个当下，那是不得不为的事情的时候，它可能又带着点感伤，或是带着点可以理解的同情，以及我其实会把它当成是松本清张式的社会派小说来看，它就是一个社会的残酷面，而这社会残酷面最后被留下来的，它变成童话的时候，告诉读者、告诉孩子的是一个。我们就停留在那个快乐的结果就好。所以在这个人物跟情节重新检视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格林童话里头有那写色的部分，而这写色部分也让整个童话的结尾，我们必须从浪漫回归于现实。也甚至说，我们常会说给孩子一个愉快的童年，那个愉快不过就是他们还没想太多，还没知道太多，还没再去往深一层想的时候，但这深一层再去想。也可能是变成是当进入到成人年龄层更高的阅读的时候，它可以再重新被咀嚼。这次重新被咀嚼的过程里头，其实这本书里，在这2本书当中，我觉得
设计一个蛮好的议题，就是